姐妹泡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飞。其实我一直以来想要写的东西，就是用最简单的文字、朴实的词汇，将一些其实大家都已经懂得的道理跟明白的东西提醒大家，也顺便提醒我自己，就这么简单而已。对，那没想到会受到大家的欢迎，这样有读者会有写信给我，就是跟我说，跟出版社讲说。谢谢我的文字，让他 有一点力量，一点温暖，然后让他觉得没有这么绝望，原来他自己活下去是还有希望的。那我就觉得这也是一个长辈跟我 说了一句话，他说写作这件事，出书这件事情绝对不是赚钱，而是要传递正确 的观念跟正能量 给读者，这是我们做到 最值得一件事情。我就觉得啊，他说这句话只说针对我，那时候听到读者回馈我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好好，我原来有办法去改变别人的生活、人生，这是最有意义的事情。我自己觉得爱这件事情是本能，就像猫，它养在家里很久了，它也没有在狩猎，可是当它看到老鼠的时候，它还是会去抓。当你真的找到真正喜欢的人的时候，我觉得你就会主动会想要怎么去示好，怎么去吸引他注意，然后怎么会获得，怎么样去获得这个感情。我觉得不用担心说我恋爱久了我就不会恋爱，我觉得不会有这种事情。单身怎么自处，我觉得要想办法自己的生活圈变大，多元化一点。就像我很不建议很多所谓的人把工作放得太重，因为当你的生活圈都是工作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说当你有一天工作没了之后，你就完蛋了。就是你要把很多面向都尽量平均一点点。好像我自己，就算 我有女朋友，可是难免还是会有自己在家的时候也是会寂寞的时候。可是我觉得还好啊，像我就会看剧，或者是那个看电影，甚至阅读，其实让自己转换到另外一个思想思考模式的时候，就会忘记这件事情了。对，从来就没有所谓的适合恋爱结婚的年纪。只有适合的对象这件事情，你找不到适合对象，就维持单身，这为什么是错？为什么是不对？为什么需要自卑？我觉得那是正确的事情，所以没有必要因为哦年纪大了，所以就还单身而觉得自己不对。我觉得那才是错的。像我自己跟女朋友交往已经九年了，所以老实说，我也没有特别做什么。我唯一的建议就是说，要把对方放在心上。比方说好了，我今天在外面看到什么东西好吃，我就会想到，是不是要买然后去给他吃，然后一起分享。或者是说，我在今天在外面能看到哪篇文章是他感兴趣，或什么新闻是他有兴趣的，我就分享给他看。然后我今天下班之后要做什么，也会跟他说。然后就像我今天来录影，虽然在上班时间，我会跟他讲，我今天其实五点多的时候要来走那条路。就是我会都会告诉他我的行程，我到下一步几点几点做什么，然后今天去哪边开会，我跟他说。我觉得就是让对方知道你心里有他，然后就久了他就会觉得，就会安全感就自然这样，你就知道说你不会因为什么事情然后把他丢在一边。其实最好的沟通方式，我一直跟大家讲的是说，不要在沟通的时候说你跟我，要说我们，因为当你说都是你的错。还是都是我怎么样的时候，就会觉得彼此会不舒服。当我们的沟通方式说我们可以一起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的时候，我觉得这样的沟通方式是比较好的，就表示两个去共同努力去改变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有成就感是最好的。如果得不到成就感这件事情呢，我是建议大家至少可以在里面累积经验，然后累积人脉，因为工作是一时的，可是。我觉得经验跟人脉才是一辈子，我觉得这是你真正要去获取的东西。工作理念不合这件事情来讲的话，我觉得我们沟通就是这样子，你先听完他的理念是什么，他的做事方法是什么，你先搞清楚，先静静的听完他是什么，然后再了解一下彼此的目标跟结果是不是跟你想的是不是差不多的。我觉得如果是差不多的话，我既建议我不会坚持我自己的做法，我也不会坚持自己的工作理念，反正最后结果是差不多的话，那我就不如就用对方的方法去做，因为这是工作，不必要去坚持这样的事情。任何工作都一定会有不开心的部分，包含是你喜欢的工作，一定会有你讨厌、麻烦、不想做的事情，因为这些在工作都不难免的，不然老板花钱请你干嘛？老板如果是轻松
有趣的工作的话，那老板请他亲友团自己做就好了，何必花钱来请来处理这些事情？就是因为他需要有能力的人去帮你处理麻烦的事，所以才需要你在这个位置上。那相对你就转个念，你既然有能力去处理这些不开心麻烦的事情，就表示你有能力在职场获得好的经验，然后有好的累积。